高温来临，隔壁邻居舍不得开空调，彻夜开门通风。我好言相劝，尽量避开我下班的时间，邻里之间还是要保留一些隐私空间。可他不听，说他儿子在物业当领导，报警都没用，最后甚至睡在走廊里，将电视也搬了出来，还扬言他付了公摊的钱，楼道他就有使用权。那行吧，我这人天生不要脸，要比脸皮厚，那我就陪你好好玩，不就是睡楼道吗？我让你天天睡。天气预报提醒，夏季高温来临，物业早早的就在群里发出通知，提醒住户做好防暑准备。我买的房子是个二手房，又是老房，隔音又差，保温隔热又不好，所以家里必须得开空调，不然这房子里一旦超过30°C，就跟蒸笼一样。在接收到小区物业的提醒后，我立马去某东下了2台空调，一台柜式，一台挂式，做到万无一失。没想到就因为搬空调的事，先和邻居干了一仗。我的隔壁住的是个50几岁独居的阿姨，卫生非常差，家里的垃圾都是攒好几天才扔一次，每次她都把那些吃剩的菜汤装进袋子放在楼道里，她还不放在自己门口，就放在我们2家中间的楼梯口，用的也是那种普通的塑料袋，放一会菜汤就渗出，流得满楼道都是。还有就是西瓜皮，也是装个袋扔在楼梯口。天气又热，这汤水变了质，就恶臭冲天，还招蚊子和苍蝇。因为这个问题，我家的苍蝇蚊子都生出不少，还有那种黑色的小飞虫。为此，我还特意在周末空出时间，想找他说说这事，可是一连几个周末我都没遇见他。我去问物业的人，他们也有些无奈，支支吾吾的，说不清楚。总之一句话，他们没办法，邻里矛盾自己解决。还说我是有点多，不就是点垃圾，怎么还接受不了了呢？没办法，为了我的居住环境和那烦躁的邻里关系，我只能帮了他几次，帮他把垃圾提下去，扔到物业办公室的门口。物业的人把我堵在小区门口质问我，我就用同样的话术回应他，不就是点垃圾，怎么还接受不了了呢？物业心虚，最后直接把垃圾桶移到他们办公室门口，随我扔，反正就是宁愿他们受委屈，也不来制止对门的无赖行为。我还纳闷呢，难不成我对面住的是个行动不便、身残志坚的阿姨？要真是这样，我以后免费给她扔垃圾，算是关爱残疾人士。没想到就在搬空调的这天遇见了她。安装师傅们搬着空调站在电梯里，电梯门刚一开，一股扑鼻的腐臭味扑面而来，地上流着黄色的汤水，还夹杂着西瓜汁。我才看到安全楼梯口那儿堆了7、8包垃圾，放着半个挖空的西瓜皮，里面都是菜渣，还有残留的菜汤，其余的菜汤都留在了地上，还泡湿了我的地垫。他这次连袋子都没舍得装，直接将菜汤倒进西瓜皮里。师傅们抬着空调，热得满头大汗，几个大男人缩成一团站在电梯口。不是我嫌脏不让他们进我家，而是楼道里的惨状实在让人无法下脚，臭得惊人，就连师傅们都不愿意，宁愿扛着空调。我火蹭的一下上来了，也顾不上地上的恶水，砰砰敲响邻居的门。但我此时还是有点理智的，毕竟在社会上待久了，脾气早被磨平了不少。我的敲门并没有得到回应，里面静悄悄的，安静的像是屋里没人。可我知道有人，因为刚才我敲门的时候，我听见房子里关电视的声音。那个神出鬼没、不搞卫生的邻居就在屋内。阿姨，你开门，你家垃圾流出来的水淌了1楼道，你快出来收拾。屋里的人没想到晾了我半天，我还是没放弃，不情不愿地打开了门。的确是个50岁的大妈，但哪里身残志坚了，明明就健硕得很，身上还穿着广场舞的裙子，满头大汗，喘得不行，还一脸的不耐烦。你这个小丫头是不是有病？大中午的，别人不午休吗？我可是老年人，你这么敲门，要是吓到我怎么办？你付不付医药费？大妈一开口就强词夺理，先声夺人，压根不给我说话的机会，指着我就是一顿输出，口水还喷到了我的脸上。我一听就知道，好好沟通没戏了。阿姨，这门口是你家的垃圾，已经侵犯了我的住宿环境。如果现在你不清理的话，我只能发到业主群里，让大家都看看。大妈翻了个白眼，你爱拍拍，爱发发，谁告诉你这是我家的？这明明在楼道中间呢，我还说是你家的呢。物业顶个屁用，这房子我住的，楼道是公摊，我想干啥就干啥。电梯口的2名安装师傅也傻眼了，他们也是头一回看见这情形。哼，行，惹到我你算是踢到棉花了。我也懒得和他再费口舌，我直接一脚踹向楼梯口的几包垃圾，狠狠地踹了几脚，全部踢进他家。西瓜皮混着菜汤都留在他家，还有腐烂的菜叶水果咕噜噜滚一地。大妈傻眼了，啊的一声扑上来就要打我，谁知道正好踩到了西瓜皮，摔了个底朝天。救命啊！杀人了！杀人了！大妈发出了尖叫声。她叫她的，我拿出手机，迅速拍了几张照片发进群里。今天邻居大妈攒着垃圾不扔，踩到西瓜皮，摔了大跟头，家里有50岁老人的迅速转发。很快，尖叫声就惊动了上下楼的邻居。大妈一看见有其他人出现，立马撒泼打滚说我打他，还要谋害他。可不是我，都是他家的垃圾，他自己踩到了，怎么能赖我呢？我无辜地看了眼电梯口站着的2名安装师傅，师傅们看着我，点了点头，顺便替我点了个赞。大妈嚷着要调监控，可是好巧不巧，我的空调挡住了监控，什么都没拍到。最后大妈嚷了半天，发现没办法，她啥证据都没有，只得作罢。临关门前还恶狠狠地朝我啐了口唾沫，死丫头，你等着，老娘让你好看。我冷笑一声，好啊，我等着。晚上终于装好了空调，我窝在沙发上放着电影，打算彻夜追剧，就听见窗外有声音。我拉开窗帘一看，这隔壁的大妈竟然装了一桶子黄色的液体，要往我刚装的空调外机上倒。经过白天的事后，我压根不会认为她倒的是好东西。
就在他头探出窗外，用晾衣架勾着水桶往空调外机的地方挪时，我一把打开了窗户。嗨，阿姨，好巧啊！大妈和我面对面对视了个正着。她啊的一声尖叫，没站稳，朝后摔了下去，晾衣杆上勾着的水桶顺着晾衣杆滑了回去，全部倒进了她家。只听见屋里传来尖利的尖叫声。哼，真是恶有恶报啊！自此以后，她再也没有往楼道里堆过垃圾，至少是我没撞上过。我以为这事足够让她安分了，没想到3天后高温天来临，她更不要脸了。晚上我加班回来的有点晚，还没出电梯，就听见楼道里有很大的电视声音，还有打电话的声音。出了电梯门一看，声音是从隔壁发出来的。隔壁的大门大开着，电视声音开到很大，大妈满头大汗地坐在沙发上，一边抠脚还一边打电话，发出咯咯的笑声。满楼道都是她家发出的声音。我打开微信群一看，果不其然，2个小时前楼上楼下的住户就已经在群里冷嘲热讽了，还有人在艾特我，也不知道艾特我是什么意思。有时间艾特我，没时间上来制止，真是闲的。大妈一看见我回来了，电话立马挂了，将电视声音开到了最大。我真是看笑了，一天比一天不要脸，真是有意思。我头一次见到比我还不要脸的人，真是激动啊！也不知道我放大招，他能不能接得住啊？为了友好的邻里关系，我还是强压下心中的激动，努力让自己冷静下来。麻烦你把门关上。我礼貌地敲了敲隔壁的门，大妈头都没抬一下。哎呀，我家门坏了，关不上啊，怎么办？真丑！我内心那个火呀，噌的一下上了头。门关上，听得懂吗？大妈嘚瑟地笑出了声。我家门我想关就关，你管得着？你要是敢进我家门，我就告你私闯民宅。行，算你厉害，跟我斗，看我斗不死你。我瞥了一眼沾沾自喜的大妈，也不废话，回家找了螺丝刀和扳手，就站在她家门外动手拆门。哎，你干什么？大妈急了，扑上来就要拽我。既然你门坏了，关不上，我就帮你拆了吧，不用谢，拆门费500，微信还是支付宝。我亮出手机上的二维码。大妈尖叫一声，想夺我的手机。我立马把手机放进她手里，扔吧，我想换手机很久了，苹果15 Pro Max 最大内存。大妈急了，这手机扔也不是，不扔也不是，于是开始就地撒泼，骂我是神经病，说我拆她家门是非法的，嚷嚷着要报警。她威胁着我说要报警，除非我给她赔5000块钱。5000块钱呢？她也真敢想，我乐于助人还掏钱，我又不傻。那你报警吧。我举着扳手晃了晃，你要不报，我就和你没完，今天拆门，明天拆窗户，也不知道你家能不能经得起我拆。大妈指着我，差点气晕厥了，指着我不知道该说什么。我回到屋里没多久，就听见屋外传来了说话的声音，紧接着就有人敲我家的门，是物业和派出所民警。这次物业倒是来得挺快，跟之前躲在办公室里装死的时候完全不一样。物业疯狂地敲我门，大晚上的也不担心扰民。我慢悠悠地打开门后，物业的人立马对我炮轰，你在家半天不开门，知不知道我和派出所的同志等了你多久？满脸的指责，似乎我才是闹事的人。你们等我多久和我有关系吗？谁报的警你们去找谁，找我干嘛？民警同志打断了物业的人，指着对面被拆下的门，你是不是拆了他的门？我无辜地点了点头。民警同志问我为什么？警察同志，你看他点头了，快把他抓起来，让他给我赔钱。哪有什么为什么，就是这个死丫头看我不顺眼，她对我把垃圾堆在楼道的事怀恨在心，肆意报复。之前还在她家空调外机那里吓唬我，害我摔了一跤，药童子都扣我身上了。我都听笑了，这不是把自己往死里锤吗？还有人锤自己的。警察同志，你看他这话逻辑有问题啊。我站在我家空调外机那边，他为什么会出现在另一边，还莫名其妙提个尿童子？我就是笑了笑，他就说我吓唬他，这简直就是诬陷啊。至于拆门的事，我认，确实是我拆的门，但我是乐于助人啊，我是好人啊。是这位阿姨大晚上的开着门看电视，又不关门。晚上属于低噪音时间，我友善提示阿姨关上门，但阿姨说她家门坏了，关不上。我没办法，我只能帮阿姨把门拆了修一下。谁知道阿姨又骂我，又摔我手机，还要问我要5000块钱，我可真是太冤了。不信你们可以调监控。我两眼泪汪汪地看着民警同志，边说话边擦眼泪，论眼绿茶，我还没输过呢。警察同志，如果调监控证明我说的是实话，那他又是报假警，又是诬陷我，我可不可以向他索赔？民警同意说可以索赔，还可以给予大妈行政处罚。大妈一听炸了，你个贱人，小婊子，你还问我要钱，老娘不弄死你！我儿子可是物业的领导，你信不信我让物业的人整死你？哦嚯，我终于搞明白了，这是闭环了啊！为什么我找了物业，物业的人无动于衷，感情是家属啊？我好怕呀！我立马抱住民警同志的胳膊，警察同志，你听见了没？你都在这，他就敢威胁我，还和物业的人沆瀣一气。物业的人脸都羞红了，连忙摆手，他们是不作为，但不想摊上这种名声。这话要是让其他住户听见，岂不是完蛋了？我知道他们怕什么，但怕什么来什么。早在民警和物业上门的时候，我就打开了手机，这句威胁我的话早被我录了下来，就等着我一键上传了。民警同志听明白了，也知道了事情的起因，皱着眉将物业的人喊了过去，告诉物业要公正行事，维护每一个居民的合法权益。既然门也拆了，那就由物业派人给装回去就行。临走时，民警同志对着我翻了个无奈的白眼，美女，目的达到就行了啊，别闹得太过分，不然我们真的会处理的。我连忙小鸡啄米，表示自己是优秀公民。民警走后，物业的人当着我的面亲自给大妈把门装了回去，然后关上。临走时，物业的人狠狠地瞪了我一眼，林小姐，你也不要太过分了。我过分？
屁，过分的我还没用呢。我以为这事就这么结束了。第二天早上，心情美美的去上班，刚一开门，眼前的这一幕再次惊到我了。门一打开，就是一股浓郁的臭脚丫子味和汗味。楼道里摆着张架子床，还有个简易电视柜，上面放着电视机。为了通电，还从隔壁房子里串联了3个插线板，才把电视的电源接通。大妈竟然睡在楼道里，穿着睡衣，摇着扇子，四仰八叉的，丝毫没有一点顾忌。甚至在我出门的时候，她挑衅地瞪了我一眼：“你小点声，有没有素质？没看到我在睡觉吗？”我沉默了。你是疯了吧？这几天简直是把我所有的耐心都耗完了。你确定你要睡楼道？这是公共区域，你在这侵犯了我的权益。大妈吊着脸，不耐烦地轰我走，走，什么权益？我问过了，这楼道算在公摊里，我可是掏过钱的，我想睡哪就睡哪。这话一听就是提前做过功课的，还头头是道，还付了公摊的钱，搞得我没付一样。上班的时间快到了，今天有个会，我必须得按时到，没办法，我只能先将睡楼道的事放在一边，匆匆赶去上班。但我在临走时，还是好心提醒大妈，最好搬回家去睡，不然我不能保证自己不会做出什么事。不过她好像没放在心上，电梯门关上的那一刻，我看见她敲着腿躺在床上，好生自在，还骂我是怂包。下午上班的时候，因为太忙，我差点都把这件事给忘了，还得感谢我们那栋楼上其他的好邻居，疯狂地在物业群艾特我。1301的业主，你们13楼都在干些什么啊？又是看电视，又是打电话的，不能进屋吗？把楼道搞得乌烟瘴气的。我儿子过几天可是要期中考的。我一看就来气，凭啥艾特我啊？跟我有啥关系？立马我就艾特回去，你找1302去，别在群里跟我说我都不在家。过了一会，群里没有任何动静。刚才楼上那女的突然私加我微信，等我通过后，立马发来一个哭唧唧的表情。美女啊，我刚下楼看过了，你对门那个老女人她睡在楼道里，你快回家去解决一下吧，她真的太扰民了。女人一阵炮轰我，发来一堆消息，都是说大妈干了些什么的。我看出来了，她就是在挑起我的不满。我让她自己去找大妈说，可她死活不肯，还找了一堆理由。那是你邻居，又不是我邻居，凭啥我去找？然后也不等我回话，立马拉了几个相近楼层的住户，建了个小群，然后煽动其他的几家住户一起给我做思想工作，非要把解决邻居大妈的事安在我头上。那行吧，既然非要让我当坏人，你们当好人，那就别怪我到时候六亲不认。为了彻底解决这没素质的大妈，我特意找了领导请了年假。从现在起，不就是比脸皮厚吗？我奉陪到底。晚上到家后，不出我所料，大妈搬出了更多的家居用品，显然把楼道当成了她的小客厅，连洗衣机都拿出来了，在楼道洗衣服。哟，小林回来了，这楼道挺凉快的，你说花那钱买空调干啥？真是钱多烧得慌。大妈笑得很猥琐，坐在楼道的床上抠脚。嘿，我就钱多怎么着，干你啥事？回到家后，我立马点外卖，吃饱肚子睡觉，晚上可是要干大事的，白天必须有充足的休息。到了晚上11点多，楼道里静悄悄的，响了好几个小时的《甄嬛传》终于关了。我拿出已经充饱电的低音炮，连上手机蓝牙，再拿上瑜伽垫，该运动了。我将低音炮的音量开到最大，放在楼道里，然后打开健身操视频，又跑又跳。音量虽然比不上什么好品质的大音响，但是对于楼道里够用了。健身操的音乐都是具有律动的，十分带感。还别说，半夜运动挺有意思。大妈是惊醒的，从床上跳起来，惊魂未定，她指着我破口大骂，说这是公共区域，我扰民了。我笑了笑，大妈别激动，楼道算公摊，我付钱了的，这就是我家。大妈正骂得激情四射，楼上楼下的几户也都找了上来。我一看，嚯，这不巧了，小群里的人都齐了。下午私聊我的女人愤怒地冲到我面前，你他妈是不是有病？大半夜的。我无辜啊，立马打开小群的聊天记录。这不是你们说的，让我解决大妈的问题，我正解决着呢。再说了，你们和我又不是邻居，管我呢。一群人尬住了，他们没想到我会拿他们下午说过的话来堵他们。没办法，他们想挑事又不出力，还想坐收渔翁之利，那就得按照我的规矩来，不吃点苦，怎么过上幸福的日子？天下哪里有这等好事？那你也不能大半夜放音乐啊，你让我们怎么睡觉？女人气的脸都白了，但她明白自己是遇到硬茬了，可这事下午也是她先撺掇的，她没理，毕竟她站个激化矛盾。睡什么睡，大晚上起来嗨。其他的几个住户哑巴吃黄连，白了我一眼，都快回个家了。只有大妈，她摩拳擦掌，看样子是要和我好好干上一场。大妈也不说找物业和报警了，她觉也不睡了，打开电视开始追剧，将声音开到最大，要压我一头。我早有万全的准备，我这低音炮可是带2个外置音响的，我接上后，3个音响口同时开始响，声音比刚才的大了好几倍。跳了整整3个小时，等我跳累了后，我收工回家洗澡，迟点还有其他活动呢。大妈看着电视，昏昏沉沉的，眼皮子都快抬不起来了。看见我结束了，立马关了电视睡觉。还不等我洗澡，鼾声震天。我洗完澡，换上了下午买的白色裙子，整理好头发，拿上刚买的平板车，戴上耳机，去楼道里找个死角追剧。这次可是静默模式，我特意找了个悲剧，电影刚开始3分钟，我就哭得稀里哗啦的。我还准备了网络上最火的恐怖背景音，点了循环播放。只要我看到戳泪点的时候，我就点播放。一哭一放音乐，哭一会再停一会，沉浸式追剧。由于我找了个死角，所以压根不知道楼道里发生了什么。等我听到砰的一声时，大妈走到连跑带窜的回了家，楼道里的东西也顾不得收。就这样，
接连3天，白天我就在楼道里跳健身操，晚上我就找个地方追剧。为了防止他听腻了，我还体贴的找了上百首歌曲换着听。第4天的时候，大妈虚弱的狂敲我家门，贱人，是不是你每天半夜在楼道里扮鬼吓我？大妈的脸色苍白，跟便秘了一样难看。可笑，这个时候我怎么可能承认？没想到大妈拿出了一段视频，正是我晚上穿着白裙子边哭边吃薯片。好吧，我无奈的耸耸肩，什么扮鬼，别说的这么 low， 我这叫沉浸式追剧。我呸！话音刚落，大妈一口浓痰朝我啐了过来。从大妈家冲出4、5个女人，2个人将我按在地上，撕扯着我的头发，控制我的动作。另外3个女人开始疯狂地砸我的家具。本来满头大汗的几个女人一进我家，瞬间舒服的眼睛都眯上了。这就是那啥子空调，比风扇好使哦。我听到了女人们的嘀咕声，就砸那2台空调，小贱人，让你吹空调，看不热死你。几个人将我家砸了个一塌糊涂后才离开。临走时，大妈恶狠狠地瞪着我，小贱人，让你再惹我。他们走后，我欣慰地笑了。说实话，他们按着我砸我家的时候还挺爽的。要不是干这事犯法，我早砸好吗？还能轮得到他们？这年头做个坏种简单，难的是要做个懂法的坏种。家里的惨状让我心疼，我也不收拾，立马报警。我家可被砸了，这可是大事。正巧我家新装了监控，所有的一举一动可都在监控下。哎，让我想想，让他赔多少钱呢？出警的还是上一次来调解的警察同志，一看见我就捂着头，看见我心烦。你们又干啥了？我委屈啊，我可什么都没干。警察同志，您看，邻居大妈她领了好几个人把我家砸成了这样，我可怎么活呀？大妈不承认，说她啥都没干，她这么大年纪的人了。她还叫出她在物业当小领导的儿子替她作证，因为她突发心脏病，回她儿子家养身体了。大妈和她儿子拿准了我没证据。大妈，你可不知道吧？有种技术叫脱氧核糖核酸，俗称 DNA， 还有种技术叫指纹。要不我们提取指纹和 DNA 吧，看看你们的指纹和 DNA 在不在我家。大妈一听急了，开始说我诬陷她，要去法院告我，说我侮辱她。我就知道用知识不能打败无赖，那只能靠科技。就在大妈激动的时候，我拿出来监控拍下的一幕。警察同志，你看吧，我有证据，他们光天化日之下就敢动手打人，还拆家，我一定要告到底。看到监控，强词夺理的大妈和她儿子都傻眼了，屁都放不出一个来。大妈立马眼睛一转，将打人和拆家的锅都甩到了她带来的那几个人身上。茶里茶气的哭诉是自己没有认清这些人的真面目。这几个女人被抓的时候气得够呛，但他们拿不出大妈指使他们的证据，他们就是为了一时的义气才出了这么个头。案件调查的时候，我主动提出和解。在警察叔叔们不知道的时候，我告诉他们几个，如果他们可以问大妈把赔偿金要到，我可以考虑不告他们，他们也不用赔钱，但是前提是一定要给大妈点颜色瞧瞧。有了上一次的教训，这几个女人也聪明了，找了个没监控的地方，把大妈绑起来，收拾了一顿。虽然没怎么打，但50几岁的人了，肯定没少遭罪。听说第2天一早，这几个女人就凑齐了和解的钱。事后，大妈的儿子也去报了警，但什么证据都没有，大妈身上也没伤。而且经过这几次事，辖区的民警都不愿意接待大妈一家了。令我惊喜的是，不知道是哪个好心人看不下去了，直接往大妈家的玻璃上浇了2盆子狗屎。这么热的天气，再配上发酵的狗屎，那味道真是扑鼻。我家也跟着遭了点罪，但好在我用赔偿的钱买了最新款的空调，换气特别好。正好我家的家具我都不喜欢了，借此机会一并换了。这件事后，大妈终于安分了，连夜把楼道里收拾得一干二净，还很聪明的在自己家门口装了个360度无死角的监控。但他的儿子似乎咽不下这口气，几次联合物业和几家业主要逼我搬出这个小区。巧的是，他找的那几家业主都是之前和我拉过小群的，不知道大妈儿子给他们许了什么好处费。我这人做事吧，最喜欢讲证据，所以之前的那些聊天记录我都截了图。最有意思的是，后面我才发现这些人把我都删了。他们无规律给我家突然断水断电，这么高温的天气，家里突然没水和没电是会疯的。我去找的时候，他们就说是我家电路老化的问题，再然后就是楼上的下水道堵了，漏到我家，反正就是不间断的，各种问题层出不穷。我一去找物业就敷衍我，他们还将我偷偷踢出物业群。几次下来，我知道他们是在故意针对我。我也不想掰扯，留下物业推诿的音频，打电话给市场监督管理热线实名举报。我刚买的房子虽然是个老房，但是也是在房屋正常使用期间1个月不到的时间，不是电路老化就是水管爆了，还不是只发生一次。关键物业给出的理由就是房屋老化，让我严重怀疑房屋有严重的质量问题，需要开发商解决。举证阶段，我去找了之前私聊我微信14楼的女的，拿出之前她煽动我和1302大妈干架的证据，让她给我当证人，作证物业是故意搞我的。为了表示我的诚意，我给了她500块的现金，承诺只要告倒物业，我就再给她2000。一看见钱，女人眼睛都亮了，立马和我哥俩好，将物业私下联系她的聊天记录全部发给了我。后来物业的经理，也就是大妈的儿子，利用职务之便侵犯他人权益，被罚了款，还被进行了行政处罚。再就是物业公司未尽到管理责任，要承担违约责任，进行赔偿。最后大妈的儿子被开除了，因为这件事在小区里闹得风言风语，好多业主都怕自己万一被物业针对了怎么办，强烈要求更换专业的物业公司。整个物业公司都被更换了。等我一觉睡醒的时候，大妈灰溜溜的搬走了，也不知道搬到哪里去了。再后来，案子结束后，我的生活终于恢复了平静。哦，不对，
14楼那女的事后发微信问我要剩下的2000块钱，还威胁我不给钱就要搞我。我立马报警了。女人情急之下实锤了自己之前和物业串通搞破坏的事，于是她也被行政处罚了，还被警察同志教育了半天。后面在小区见到我时都绕着我走。我这一战成名，小区里不少业主看见我都是用异样的眼光。说实话，要是换做别人，早都心里不适了。可我不一样，我谁啊？这年头脸皮不厚就得自己遭罪，干嘛委屈自己？我爽了就行。该吃吃，该喝喝，生活这么美好，干嘛给自己没事找事？